又到了一批快递，所以我现在继续给大家看一下我都买了一些什么东西吧。看一下第一个，第一个是我买的一个睡衣，是这种米白色，但是又偏黄奶茶色的这种颜色。因为现在春天到了嘛，所以感觉睡衣需要换一点，换成薄的了。我之前不是那种万年不变的那一身灰色冬天的睡衣，所以这次买了一个这样的，做工还是很好的，目前还没有发现有什么线头啊。领子是旁边做了一个这样的棕色的包边，胸前有一个小的口袋，上面是一只小熊，很可爱。摸在手上不是特别薄的那种。这个是裤子，裤子是这块有一个这样同色系的这样一个腰带，下面做工也是比较细，下面有一个这样的一条线作为装饰，很满意的一次购物。我之后洗了看一下它会不会缩水。大家看到这个形状能猜出来我买的是什么吗？我已经在购物车里放了好久，但是都一直舍不得买，觉得总是借着春天给自己买好多东西。先是一只绿色的碗，哇塞好漂亮，等会给大家一个一个看。紧接着是一只陶瓷的杯子，哇塞这个颜色好漂亮，看它这个颜色，天哪好春天。我真的发现自己真的是越来越绿色控了。哇看这个盘子，这个它这个还是挺厚的，但是它这块你看它后面就是有点小瑕疵。好好美呀、啊、这个盘子。接下来是一个盘子，它这个盘子感觉好漂亮，拿在手里也是沉甸甸的，也是那种比较厚的。接下来是一只勺子，我直接就买了一整套。讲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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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一套这个颜色真的是绝了，给大家放到一起看一下。还有这样一个杯子，天哪这也太完美了哟，这一套春天的颜色谁能不爱呢。好啦，这一套棒棒的，我之后要吃燕麦吃水果都可以用起来，喝咖啡也可以用这个。好了，接着到下一个。下一个是我第一次在网上买的一种类型的物品，大家可以猜猜是什么。大家看一下它这个包装都和一般的快递不太一样。讲讲鲜活植物，所以我这次买的是小盆栽。这个是叫微生物菌剂，这个应该是一包土。看一下这个，这个里面应该是他给的那个沙，细沙和粗的沙子。幸亏我没有用手去碰，这是我买的那个仙人球，好小的一个。哇塞，这个运过来的时候有这么两个小叶片已经掉了，就没了。他不应该给我一个手套之类的吗？也是有这样一个瓶子，但是他没有给我手套，意思是让我空手去抓那个仙人球吗？这个泡沫真的是拆的时候一时爽，弄得满地都是，我要收拾一下。江江，我终于把这两个小东西给弄好了，给大家看一下。请忽略我弄完之后它是如此的凌乱，因为是第一次没有任何经验，我自己又是一个不爱看那个说明书和操作规程的人。在我第一次搞这个小的仙人球的时候，感觉步骤有点不太对。我第二次搞这个它叫什么白美人还是叫什么的，还挺成功的。迎接美好的春天，顺便说一句，今天突然天气升温了，特别的热。Hello， 我今天到了个快递，是我第一次在网上买这种碱水面包还有一些贝果，所以我们现在看一下，真的是我第一次买。哇塞，看一下里面都有什么。这个是贝果，那它这上面写的是都是什么味儿的。这个是抹茶红豆的，这个是全麦的，
这个呢是全麦杂粮贝果，上面是一些燕麦片，这个就是碱水面包了。这个是原味碱水球，这个就是碱水结。我打算一会儿尝一个，因为早餐其实是在上班的地方吃，平时等放假了可以每天吃一个。这个是剩的一点点水果，今天买了一个新品樱花冰镇浓缩，反正第一次喝尝一下，让它少放了一泵糖。上面这个是樱花味道的巧克力吗？应该是吧，我来尝一口。上面的樱花的巧克力就像吃的某一款雪糕外面的一个脆皮巧克力的味道一样，一泵糖其实说实话没有什么甜味，挺好喝的，没有踩雷，反正冰镇浓缩不管怎么样都好喝。好啦，我要开始看电视了。大家最近有没有追《黑暗荣耀》？太狗血，太刺激，太爽了，一个爽剧。好啦，我要接着看啦。刚刚化完妆，每次化完妆之后这个桌子就没有干净过，一直是这么乱。